嗨，书香，欢迎来到今天的棒球现场时间。那今天这集的话，我们来讲一下这次的这个七周年的活动的各项道具要怎么拿，还有一些我自己的想法。好，以下是我想法，可以多多参考。那么就开始咯。首先，我们先讲一下这次更新的东西啊，有更新的一个叫做，这个七周年的金币找鸟包，这包只要100块，但是它有70亿的金币，所以大家可以注意一下。好，来讲本次的活动。首先，最上面是这个台钢雄鹰的这个召集令啊。这边就之前有拿到的玩家啦，在这边兑换就把它换出来就好。然后下面这边的话，这个就先不要动齁。那再往下的话就是一些道具。那这次的话就公告来看的话，它道具是不会更新的，所以就是这些东西了。那要换什么的话，我会觉得说这个七周年的纪念大礼包这个必换。那这时候的话，你们应该会剩下3个戒指。如果你觉得你想赌传奇的话，我自己是不会赌，你就换传奇。那如果你缺药水的话，就是药水，然后再加上这个 LV 20。那除非啦，你的 LV 20真的爆到爆出来，再换 S 装备。那就这两个情况的话，我会比较建议用 LV 20。那如果说你要换强化箱也 OK。那金币的部分的话，我会觉得你真的很缺再换啦，因为强化箱跟这个药水的部分，平常可能会比较难拿，而且需求量也会蛮大的。如果你是这个资金够但没有氪很多强化券的玩家，可以考虑强化箱啊。那我自己的话，我会换这个七周年的大礼包，然后强化箱或者是药水，再去搭配 LV 20，其他的我都不会考虑。那这个就是一个小建议，跟大家参考一下，这个就有多再换就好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讲一下道具的部分。首先，这个大家有看到啊，有七周年的纪念球、登录证、戒指，然后就没了。就以这三样道具为主。我们先来讲纪念球。纪念球的话，就是你点这个模拟，还有手动，打这个的话会送，你就打就对了。反正它会掉就会掉了。那第二个的话就是这个登录证，登录证就是你登录就会有了，就是这边啊，那个每日任务的这个。这个登录证，那第三个是戒指的话是从这个挑战任务、成就活动、七周年纪念这边达成任务就可以得到戒指，就这样。那挑战任务这边啊，还有一个是这个七周年的纪念币，然后这个任务全部完成之后有全勤包，全勤包的奖励长这样，这边奖励长这样子。你现在去衡量要不要过完了。那这次比较累的是，因为它有这个即时对战的七场，那即时对战七场又偏偏扯到这次的 BP， 所以说你要打 BP 就必须得把这个完成。那你把这个最难的完成了，那我会建议你把强力都拿一拿啦。那最难的部分就是这里活动，大家有看到这里吗？这里，对，在这里点开来，这个最上面的7777周年，点开来。这个就是本次的 BP， 那就是需要用到这个七周年的纪念币，它要打七场会比较麻烦一点。那奖励在这边，那最下面这个的话，这个上一集我们有讲到，里面就是 TAP 卡加上教练交换券，那基本上比较重要会在 TAP 卡身上，或者是你要升级上去，因为这次的奖励啊很极端，真的很极端，就是药水加金币。到时候我们会再分析啊，就是让大家看一下你觉得这样子值不值得啦。好，那剩下的部分的话，我们就其他影片再来详解咯。好，那今天这部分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帮学生知道你。那如果你对这次的活动啊，还有一些疑问的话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提问。好，我们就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